电影经我口，档次全都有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星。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电影名字叫做《森林泰山》。女主小美是个喜欢到处冒险的人，这次她又一个人来到荒野丛林中，兴奋地举起相机记录着这个奇妙世界里的一切。小美的未婚夫因为担心她的安全，便也带着不少人赶到小美的身边陪伴她。简单休息了一晚后，第二天一大早，一行人就在向导大黑的带领下往丛林深处前进。昨晚向导和大家讲了这个丛林里关于一个巨型大猩猩的传说，以至于小美到现在都很感兴趣，想要一窥真容。路上经过一处吊桥的时候，他们看见一只狮子从树林里钻了出来，未婚夫立刻脚底抹油，丢下了小美就往回跑，结果不小心被一颗藤蔓绊倒，摔晕了过去。被留在原地的小美在差点要被狮子袭击的时候，男主泰山抓着藤蔓出现在小美的面前，和狮子几番争斗下，泰山带着小美抓着藤蔓离开，结果却一不小心让小美撞在了树上，晕了过去。未婚夫醒来之后，只看见地面上小美遗落的发圈，他不想让自己丢下未婚妻跑路的事情败露，便将自己全身都涂满了红色的果汁，一瘸一拐地跑回营地，告诉大家小美被白猩猩抓走了。此时小美在泰山的家中醒了过来，她竟然看见自己的面前站着一个戴着老花镜的黑猩猩，黑猩猩的手上甚至还端着给自己的丰盛早餐，这可让小美吓得不轻，又再次晕了过去。等她醒来的时候，小美的心情已经平静了不少，她向泰山提出想要离开这里，因为自己不见了，营地里的同伴会担心。泰山便叫来了作为自己宠物狗的大象来送她回家。看着小美对自己的小树屋很感兴趣的样子，泰山还带着她在树林周围玩了一圈。黑猩猩看出了泰山对小美有好感，但是因为他从小就生活在森林中，所以根本不知道如何追女生，于是黑猩猩就倾尽全力向泰山传授了撩妹技巧。不过这套技巧是属于黑猩猩的，根本不适合人类。小美看到后也自然不明所以的尴尬离开。晚上小美为了感谢泰山救下自己，还亲手为他戴上了自己的护身符。另一边，未婚夫向大家讲述了自己是如何和白猩猩搏斗，如何痛苦地看着小美被怪兽掳走。营地里的人也一刻不含糊，在丛林中到处寻找着小美。终于在连日搜寻之下，大家找到了泰山的树屋。小美正好从楼梯上走了下来，看见这个曾经丢下自己的未婚夫，小美气不打一处来，冲着未婚夫就生气地质问着。泰山看见跟来的几个人打起了大象和黑猩猩的主意，便快速地向他们冲了过来，结果却中了未婚夫的枪子，受了些轻伤。小美立刻找来了一架飞机，将泰山带到了医院治疗，而未婚夫则因为故意伤人被扣在了监狱里。在相处的这段时间里，小美发现其实泰山在洗净打扮后非常的帅气，于是对他的感情越来越浓厚。从小生活在森林里的泰山也对现代生活充满好奇，经常趁着小美不在家就出去游玩。这次又将目光放在了缆绳大桥上，甚至还救下了一个因为跳伞失败被困在这里的人。小美的妈妈在电视上看到了报道泰山和女儿的新闻，便打电话质问女儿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。小美只能将在丛林中发生的事情说了一遍。不过对母亲来说，她始终认为未婚夫才是小美最好的归宿，所以一直明里暗里在贬低鄙视着泰山的野人身份。这天，由于偷盗者将黑猩猩迷晕带走，巨嘴鸟赶紧飞到泰山这里，告诉了他这件事。由于小美还在睡觉，泰山便独自离开，前去营救黑猩猩了。泰山刚刚回来，就对着两人展开了猛烈的攻势。他命令小猴子拉动大象的尾巴，瞬间大象变成一把手枪，从鼻子里发射出巨型鸟炮弹，攻击着二人。不知何时回来的小美也叼着藤蔓出现，一脚就干翻了其中一位偷盗者。好不容易将两人解决了，没想到未婚夫居然逃狱，还带着一批人来到这里，不由分说的就带走了小美。泰山则在动物们的帮助下，将这些手下全都关在了笼子里。未婚夫将小美带到了皮艇上，准备离开这里，没想到皮艇经过汹涌的瀑布向下滑去，眼看着小美要遇到危险，泰山赶紧挺身而出，吊着藤蔓救下了她。而未婚夫则随着皮艇流进山洞里，被一只母猩猩看上了。不久，泰山和小美在森林中举行了盛大的婚礼，就连一直不同意的母亲也爱上了森林的美景。在幸福的婚姻生活中，小美和泰山孕育出了两人爱情的结晶，故事圆满结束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阿星谈电影，下期节目同样精彩，小伙伴们千万不要错过哦。